手摇车队，加油加油加油！这群来自桃园脊髓损伤的患者，他们一大早从台东出发，已经是第七天了。有九位坐在这台特殊的手摇车，而这台特殊手摇车和一般的轮椅车大不同。电池辅助的话，就是一般在用那个爬坡的时候才需要用得到。不同是它车头比较重，而且我们是用手骑脚踏车的，打的档数是一样的，一到七档。对。这九位车手为了骑轮椅手摇车挑战环岛，就花了一个月的时间锻炼手背的肌耐力。看他们每个人上身厚实的肩膀与手臂的肌肉，平常果然是下了不少功夫。困难就是有一点点斜坡啊，我们意志力，大家都意志力，很多热情的观众都一直整路都跟我们加油啊。那希望未来在很多美丽的脚踏车步道上面都可以有轮椅水摇车啊，让我们的这些轮椅朋友啊可以走出阴暗，迎向阳光，这是我们很重要的目的。阿成路出发喽 ，Go！ 轮椅手摇车队行驶在台东世界上非常的特别，而每位队员用双手摇摆手摇车，车速也不输一般的脚踏车，而一般的脚踏车要爬坡就相当的吃力，更何况是他们。这群身障志气高的手摇车达人们，顶着台东的艳阳，与他们黝黑的皮肤相互辉映，下一站往花莲前进，同时也见证手摇自行车令人赞叹佩服的骄傲。东台新闻陈金燕、张嘉维台东报道。